好，特别差派啊，陈秀芬老师来到伫咱的中间啊，伊是音乐系啊音乐研究所啊的教授啊，伫咱的中间要甲咱三个分享啊，本来伊真好意，看啊咱会当安排时间，伊要将伊一生吼所学习的啊，甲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近30年来大家用心的精华啊，要甲咱三个来分享。 啊，所以因为咱的时间上的安排，所以只有早起这个所在，所以我想啊，咱会当加淡薄时间，伊伫今早起会当通过分享介绍新南医院，也特别甲咱啊，台湾基督长老教会咱伫上帝面前所领受的音乐啊，伫赞美俄罗斯内面，互咱会当搁较侪的人脉，啊，咱要请伊甲咱三个分享。 咱三个来祈祷，主，阮感谢你，这是你所定的日，阮要伫其中来欢喜唱歌。主，阮也要陪伴阮的心，赢主你，做阮的心内最主最王。愿主，你教阮安怎唱歌，互阮唱的歌合伫你的旨意，互阮唱的歌会当俄罗斯哦会宣传哦，甲美声啊，愿你祝福阮。 因为逐工食着西瓜，阮甲你结连，认捌主，你的稳定甲疼痛，祝福阮以下阮分享的时间，阮安尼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有一摆，我拄着教会伫牧会的校友，我问伊讲：你最近好无？伊讲：老师，我最近足无闲的呢。 几多的长辈，因袂记安怎喘气啊？我着一惊，我想讲，哦，袂记的喘气，哪会的？伊讲有的是叫做呼吸中止症，啊，有的是真正袂记的喘气的。哇，啊，若袂记的喘气，啊是会安怎？生命就会结束。所以，请问大家，你敢会袂记的喘气？阮一个老师的太太。 伊讲，伊过去感觉伊的先生大概困的时阵困甲戆戆叫，伊对伊讲来讲实在足困扰的。但是自从伊发现有脑瘤，开一个真大的手术了后，听着伊在讲戆戆叫，却感觉是音乐哦，非常的满足。知影伊搁在喘气，就真安心来感恩。台湾族的原住民，因有一个乐器，叫做鼻笛。 这个鼻笛是伫人生的两个重要的时刻会使用。一个是伫婴仔出世的时阵，因为婴仔出世，伊就开始会喘气；啊，另外一个时刻是无喘气的时阵，也就是人死的时阵。各位兄弟，你敢有喘气？咱要安怎证明讲咱是有喘气、会喘气、活跳跳的人呢？诗篇150篇第6节讲。 既然有喘气的，拢着安怎？俄罗斯花，所以咱有喘气，咱哪会当停止唱歌嘞？咱哪会当停止对上帝俄罗斯？要甲咱大家分享咱需要一世人唱歌的四个理由。第一是我喘气，我活着，所以我会俄罗斯上帝。第二是我唱歌，我吟诗，互我健康。 长血秀，网络有真侪鼓励大家唱歌的宣传，比如讲唱歌会对抗癌症，预防痴呆症。因为唱歌的时阵，读歌词是用咱的理性、理解力，是咱用多边的脑。啊，若唱旋律甲音乐的部分呢，会刺激咱正边的脑，产生艺术的感情。 所以唱歌的时阵，咱会当同时使用两边的脑部，互伊活动起来，所以会当预防失智。实验证明讲，唱歌嘛会当预防高血压，有参加唱歌的长辈，因的高血压的收缩压得到控制；啊，无参加唱歌的长辈，因的高血压的收缩压，因为老化渐渐来增加。 所以证明讲，唱歌对预防高血压是有效果的。啊，这个报道嘛指出讲，唱歌佫有足侪足侪好处嘞。伊讲会当促进喙液的分泌，会当消毒压力。
提高身体的抵抗力，预防血管的硬化，佮会当预防胃病、治疗癌症、抑郁症等等。哦，我看到这么侪项，我实在小可无相信。咱相信吗？相信，好好。其实哦，我伫无相信的中间，伫顶礼拜二暗时，我去国家音乐厅去听台北市妇女合唱团因35周年的音乐会，台下顶有70多个妇女参加，非常的精彩。其中80几岁会有几落位，但是因的歌声完全无阿婆阿声，非常的优美，互人足心酸的。坐伫我边啊，这个是来台新选修的学生花静敏。伊5年前得到癌症，手术开刀了，阁做化疗、电疗、姑姑，后壁有较好，无拍算今年癌阁复发。4月底，伊照 X 光，伊的肺部全是乌的。6月，伊的肺积水，抽100cc 啊，1000cc 的水，开始做标靶治疗。伊洗掉头颅，完全休困。8月，伊知影阮学校的合唱团阁有暑假练习。伊决定逐礼拜来坐伫因的边啊，来听因唱歌。迄个时阵，伊无体力，连走路甲喘甲行袂叮当。伊开始伫甲逐工伫厝里大声唱歌，唱圣诗。伊的妈妈毋是基督徒，毋过听到伊伫唱歌的时阵，就足欢喜的，感染到伊的喜乐，嘛感觉讲伊的病完全好啊。9月，伊正式参加阮的合唱团，逐礼拜来唱歌。顶礼拜，伊因阮做见证讲。当伊去病院做检查的时阵，伊的肺完全是白的，乌的部分已经完全消失了。大家拢替伊足欢喜的，归荣光给上帝。原来唱歌是偷放压力、舒缓心情的好办法。时常唱歌不但会当预防、甲治疗各款的病症，佫会当喜乐连连，大家变少年咯。咱讲一个来，喜乐连连，大家。变少年，所以今日礼拜煞会记得去报名去参加教会的诗班哦。但是对个基督徒来讲，身体健康虽然真好，但是咱唱歌有更加重要的意义甲目的。礼拜中全会众用信仰前辈所写的歌，予咱明白咱甲上帝的关系，唱出咱对上帝的信甲懊恼。更加重要的是。唱诗歌，传承教会的见证，继续播扬福音的好消息。要问大家，圣经中第一次讲到大声呼噜摇花，是倒一卷册，倒一个事件，咱知无？接下来，摩西，伊讲摇花是我的快乐，是我的诗歌，也做我拯救的王。伊是我的上帝，我要呼噜伊。伊是我的爸的爸上帝，我要尊伊最大。这是摩西所写的歌，照着上帝的吩咐，伊举杆啊，伸手指海，把水分开，予以色列人行伫海中行大地。因过了红海，埃及人的兵甲马却落伫海中。所以摩西甲以色列人经历上帝奇妙的作为，所以摩西写歌讲：遮个上帝中间，一尊会亲像你，一尊亲像你，至圣威严，堂严光，行出奇事。你用你的慈爱，带你所救赎的百姓；你用你的关联，带因入你圣的所在。你要带因入去，栽培因伫你产业的山。耶和华就是你为家己所备办徛起的所在，耶和华要做王，直到永远。摩西俄罗至高至大耶和华，因为伊知影伊的困难是属于上帝，拯救也出自伊。伊是伊立作的王，也是诗歌的源头。所以圣经第一摆讲到唱歌俄罗上帝的技术，是摩西的歌，摩西的目的。伫记载，耶和华予以色列人平安过红海，却予埃及的马甲骑马的拢落入
红海的这个事件，所以伊是伫记载这个事件，伊也表明这关系，即就讲亚华是伊快乐的来源，是伊的诗歌甲拯救的。伊是摩西的上帝，也是伊列祖的上帝，所以摩西俄罗斯尊用伊，也用写歌来传承纪念，予以色列人永远会记得这个事件，代代传承见证上帝拯救的作为。各位兄弟，咱每礼拜在教会唱歌，咱敢捌分析歌词，了解咱唱诗歌的目的、对象、甲事件、甲关系。咱是安怎唱歌？为什么人来唱？所唱的内容是什么？礼拜中，咱是习惯性在唱，无用头脑，无用感情，还是咱真正唱出咱所相信的，真正唱出咱对上帝的挖苦、盼望、甲关系？今日礼拜咱开始，咱所唱的迄圣诗236，你会记哩？咱唱什么吗？咱会记会使甲我唱一摆。哦，老主。主的今日就俄罗，俄罗主的生命，阮主生命得着俄罗，阮主生命得着俄罗，对日出的高级落所在，俄罗主，俄罗主。哇！咱宣告讲，咱是主的什么人？咱是主的今日，咱。什么时阵要学落？对日出，直到日落的所在。意思就是讲，咱要规日来学落住，学落无算。第二节，咱讲咱要逐日对酒唱歌，逐日就是对早起到暗时。咱宣告，什么人管辖万国？什么人管辖万国？就是上帝。哦，真感谢他做书会的祈祷，伊所祈祷的其实也是我即阵哦一直在哦真烦恼的代志。世界第二波的新冠疫情继续在扩大，中国甲美国伫离咱台湾真近的南海互相来比较军力，宣誓南沙群岛的主权，中国的联兵甲演习伫台湾的领空。8天8夜大规模来遮射，对台湾造成威胁。美国总统的选举虽然有结果，但是输的一边却认为对方作票，所以开始法律程序的控告。已经有城市在动乱，全世界拢真紧张在看。我唔知影咱大家过了好无？在这个动乱不断的世界，最基督徒的咱会当做啥物？除了烦恼了，甲祈祷了以外，咱会当逐天唱歌，大声讲：管辖万国就是上帝，管辖万国就是上帝，伊大眼光看呀天甲地，哦老主，哦老主。所以亲像摩西，咱唱歌表明讲，管辖万国的都是上帝，伊要用伊的慈爱，带伊所救赎的百姓。伊要栽培因伫伊个产业个山，就是耶和华上帝为家己避难徛起个所在。耶和华要做王，直到永远。我相信伫台湾，耶和华要做王，直到永远。因为咱是伊个百姓，咱是伊个子儿，伊要管辖万国。这是咱个宣告，也表明咱对伊个信靠佮亲密个关系。圣经第一界讲到。唱歌俄罗斯上帝的技术是对摩西开始。咱敢知影历史上第一个主张讲在会众要在礼拜中唱圣诗的神学家是啥物人？有人称伊叫做会众诗歌之祖，就是会众诗歌之父，就是讲开始主张会众爱在礼拜中唱诗歌这个神学家是啥物人？什么人？马丁路德，他是发起宗教改革的神学家。伊读圣经的罗马书第一章17节，来向我讲，基督徒是因为神来加罪己，
所以信徒拢是祭司，悔改甲献祭无需要通过神职人员。其中上重要的就是唱圣诗，只有唱圣诗会当表达信徒拢是祭司啊的行动。所以，马丁路德认为讲基督徒应该一手圣经，一手圣诗。一方面研究上帝的话语，甲上帝的话研究神学；一方面透过圣神所启发的音乐，甲圣诗来表达信仰的情感，用音乐安慰鼓励，教示苦劝来改变人的心。所以确定咱要用台湾人所创作的圣诗168首做回应诗，这也是咱真心的祈祷，求主圣神降临，使咱平安搬过世人所期待，脱离惊吓烦恼，让咱信心的徛在，引带咱的脚步，让咱专心仰望主耶稣，虔诚祈祷，软弱信心的瓦壳。今日的经文是对教会的艺术、音乐，还是教育一个很重要的准则。这个准则就是咱来读一摆，来，就乎基督的道理第达款的智慧充满在恁的心，用诗、用歌、用神的符，三教示、三苦劝，对稳定在心内得金来俄罗上帝。既然所做的，还是讲，也是行，拢着奉主耶稣的名来做，也对伊来感谢父上帝。遮有红色，也有绿色，也有紫色。这红色代表是父子圣神的三位上帝因的工作，也是代表基督奉献的道理。所以这段经文拢总有四个重点，咱来分析一下。一、二、三、四。一，咱要传的是要用什么做中心？用什么做中心？基督的道理，基督丰丰富富的道理，好，甲上帝话语做中心。有两个关节，这两个关节是用智慧藏心来。什么样的智慧？什么样的智慧？这包括理性的心学跟感性的艺术跟音乐。我们的目标就是将用智慧让这些主的教示可以让我们放在心里，可以记得着，让我们的心可以感动。里面有三种的音乐方式，这三种的音乐方式就是用诗、用歌、用神的符，还是华语讲用诗篇、颂词、灵歌。这三种的诗歌要达到什么样的目的？有四个目的。这四个目的是：三、教示；三、苦劝；对身体感谢，来俄罗上帝。所以咱唱诗歌，就是抓基督的道理最中心。咱用智慧，予伊藏伫咱的心内。用三款的音乐方式：用诗、用歌、用神的符。诗就是诗篇，也是代表是圣经所写的经文，也是上帝所启示人所写的话语，记载伫圣经内面。所以改革中的神学家加里文，伊甲路德无共款。加里文伊敢若准当时的教会唱诗篇，甲十条诫，甲根据圣经所写的歌词。伊认为讲，咱应该用上帝教咱的话来俄罗上帝，咱无应该用其他的歌词安尼。那是讲圣诗，圣诗也是歌，这就是人所写的歌词，也是诗人所写的诗。
配合作曲家的音乐旋律来和会众唱的诗。所以这歌也是讲颂词，对今日咱啊的长老教会来讲，简单讲就是三种的诗歌，一个是敬拜赞美歌，一个是咱旧的圣诗，一个是咱新的圣诗。在这要跟大家分享2009这出版的这本圣诗的特殊。这本圣诗的特殊在第一的比率，这个比率它是经过28年的编辑，收集77个国家的圣诗，其中欧美的圣诗占一半，台湾人家己创作的圣诗占1/4，第三世界的圣诗占1/4。请问大家数学唔知好无？650首的1/4是偌济？650首的1/4。有160首呢，所以咱这本圣诗内底有160首是属于台湾本土的圣诗，而且目前台湾通用的三种语言，台语、客语、甲华语，咱的圣诗拢已经出版，表明讲圣诗爱本色化、处境化，会信用得顶。当咱要纪念。当长老教会已经在台湾设教154年的时阵，咱就效法信仰前辈，因百多年来，家己写歌，家己创作圣诗，显明咱对上帝有信，对人有疼，对土地有情的信仰精神。所以这本圣诗有1/4是属于台湾本土的见证，实在是台湾人的福气。可能咱要问讲。华人的基督徒冇出版其他的圣诗，是安怎？咱一定要唱这本圣诗。其实，咱敢知这本圣诗有6个特色，是其他的圣诗本无一定有的。这6个特色就是古、今、台、外、都、内。古今台外多里，古指的就是圣诗的历史性。咱知影，这本圣诗内底上早的诗词是伫西元3世纪所写，信仰前辈因所写的诗，咱今日阁会当读得到。所以，伊有真悬的历史性。到今，现今21世纪现代性的诗圣诗，表明讲上帝启示甲耶稣基督的真理，伫今日。源源不断在这个复杂的世界中来展现。台表示讲，这是用台湾本土的处境来思考多情入心的神学、文学甲音乐。外表明圣诗的普世性，因为普世教会是基督的身体，主讲当咱做伫至微小的兄弟心上，就是做伫。基督的心情，当咱讲咱要关怀厝边，疼人亲像家己，咱若愿意唱普世教会的歌，了解因的心声，就是打开咱的眼界，扩展咱对地球尊关怀的一个细细的行动。所以，圣诗多元的音乐风格，带你用音乐来环游世界，体验欧洲、美洲。亚洲、非洲、甲大洋洲的诗人，甲多元的音乐元素，予咱用唱诗歌来参悟全世界多元的文化，而且受圣神所赏赐咱的合一，就是主一个、神一个、洗礼一个、上帝一个，伫以圣神所赏赐咱的合一，伫礼拜中来体验。所以这是一本包含古早、现今、台湾、外国、多元、礼仪的圣诗，记载上帝对台湾的丰盛的音乐祝福。但是嘛，有人要问讲，是安怎咱一定要唱新的圣诗，袂当唱旧圣诗，也是敬拜赞美的诗歌呢？我是总会
礼拜甲音乐的委员、委员会的委员，我捌认真来思考，是安怎咱袂当干那唱旧圣诗，也是敬拜赞美的诗歌，一定爱唱新的圣诗嘞？我发现这是神学的问题，也是关系到信仰实践的问题。圣经的诗篇甲启示录一再吩咐咱，咱着用耶和华唱新的歌。启示录甚至甲咱讲，只有甲羊羔徛伫宝座前，而迄144,000人甲众长老会当合唱这个新的歌。新的歌是关系到永远的福音，是要传予地面上的人，都是各国、各种族、各所在、各民族的。所以新歌是放下自我最中心，愿意听，愿意付出改变，愿意学习耶稣的孤单、牺牲和疼痛的行动，认识自己的身份，认同所站起的土地和住民，也确定自己的眼光，看到在现今动乱冲突的世界，上主跟我们同受苦、同流目屎，在和平富裕的发展中，我们也体验上主所属欢喜愿望的应允。所以教会唱的歌，就是我们信徒的新学，我们就珍惜这本新学、文学、音乐多元的宝贝，谦卑自己，学习乡土和朴实的歌，做一个有信仰深度和跨度的基督徒。请问大家，当我们说我们爱台湾，对台湾的土地有情的时候，请问全世界哪一本圣诗里面有160首是属于台湾本土创作的圣诗？台湾还有哪一本圣诗有全世界77个国家的圣诗？红山教会实在真有福气，很早就开始使用这本圣诗，每礼拜在礼拜中吟诗，和全世界的信徒在圣诗中结连，传承教会的见证。是教信徒所唱的歌，表明咱所信的信学。Greg Shields 伊在现代敬拜的这本册里底，伊直接讲，敬拜所唱的这个曲目库是神学，曲目库是神学，咱所唱的歌拢是信学。我的老师嘛讲，会众所唱的诗歌是宾信徒的系统信学。要问咱大家，咱有人读过系统神学无？可能干那牧师吼，甲几个长辈可能有学。但是咱当礼拜，咱唱的诗歌，吼，无论是敬拜赞美，还是古圣诗、新圣诗，拢是咱全体信徒所唱出来的教会神学。敬拜赞美的歌词真亲切、直接，表达情感，音乐真流行活泼，对一般人真容易接受。古圣诗对1964年出版到今已经56年，也是真多信徒在礼拜中甲灵修时阵的鼓励甲帮助。新圣诗出版已经11年，这本唱新歌是上帝的命令。教会是上帝百姓的团体，定根伫本地。认同所有的主民是咱台湾基督长老教会的信仰告别，所以当咱用属于本地的圣诗，原住民所写，还是台湾人所写，还是客语的圣诗，咱用这诗歌来敬拜，用开阔的心来关怀厝边，也唱第三世界亚洲、非洲多元的诗歌，表明讲咱愿意超越咱的界线，打出咱舒适的范围，谦卑家己，唔干那唱摩西的歌，咱也学习唱启示录所记载羊羔的新歌，因为基督捌受胎，用家己的血对各族、各腔口、各民、各国中每人来归的上帝，所以在每主日的礼拜中。信徒会当实际参与的行动，就是
会众的唱歌。咱唱的诗歌是会众对信仰的告别甲回应。每一场礼拜是三一上帝以主动热情来听候咱，伊要甲咱创啥？伊要甲咱约会。对我来讲，礼拜就是上帝甲咱约会，是安怎？因为主甲咱有旧约，旧约是啥物？是彩虹的约，是西奈山的约。主甲咱嘛有新约，新约是十字架顶耶稣打破伊的身躯，流出宝血所立的新约。所以，咱敢有准备好要大声唱歌来回应疼咱的主，甲耶稣三度唱出咱的敬拜甲热情。啊，是咱的礼拜中，咱只是一个旁观者，咱有嘴无心，经过路过，最后也是错过甲耶稣的对话。用咱真实的圣诗382首。就是咱确定要唱的奉献的诗来说明。Frances Haverger 伊是一个牧师的查某囝，自细汉就真好的音乐文素，伊嘛真够写诗，伊7岁就开始写诗，伊够唱歌，够弹琴，但是更加重要的是，伊关心灵魂，伊是一个传福音的人，伊写的诗内底。充满疼主、侍奉主的热情。伊虽然身体衰烂，但是伊时常旅行报道去探访伊的福音朋友，甲伊写批，坚固伊的心智甲灵性。圣诗382首是伊在探访朋友的时阵所写的。伊用疼的行动甲圣经的话，坚固这个家庭的信仰、培灵，互因建立家庭的祭坛。伊透明祈祷，直到因一家的每一个人拢愿意将家己奉献到主为止。Francis 伊家己嘛受圣灵的喜乐所充满，伊将家己搁一届完全奉献到主。迄个时阵，圣诗382首的诗句，就伫伊的心内来出现。所以伊讲：“我的性命献乎你，做你奴用到一世。”时刻每日献乎主，归荣光你万年久。伊一生写作的圣诗，拢在表明伊对上帝的疼。甚至伊的妹妹讲 ，Francis 伊在43岁临死的迄个时刻，伊唱伊所写的圣诗247首，唱讲。主耶稣，我要我靠你，只有通靠你，恳求你赐恩，救赎我到一世。伊唱歌，直到伊断气迄时。10月底，我也经历一场非常让我感动的音乐会。罗月玲，伊是阮台新音乐系毕业，真会唱歌，真会弹琴，也在指挥戏班的一个好友。2009年，伊发现伊有癌症，经过长时间的开刀和治疗以后，伊讲因为这场大病，伊开始认真在思考。伊讲。人生有限的生命，是不是应该追求更加有意义的目标？人生有限的生命，是不是应该追求更加有意义的目标？所以2013年，伊辞掉工作，搁一届回来新学院接受学士班的专业装备，无打算才开学，伊发现伊有心啊，身体的变化，让伊的癌搁复发。伊必须要休学，生产了后，伊阁开始做化疗，并且照顾婴儿。休学2年了，伊回来学校继续学业。早起的课，伊常常爱请假，回去病院检查。下昼的课，伊爱赶3:30回去接囡仔。一路艰难，
月林伊坚持要行落去。伊讲新学嘅学习是伊生命嘅养分，音乐嘅提升，互伊嘅学识更加精进。人生有限，但是服侍上帝却是伊人生上大的喜乐。读古典音乐的人拢知，伫巴赫爱赋格音乐内底，每一个声部拢是主角。今日我也要甲在座的每一个人讲，咱每一个人的性命拢是一首歌，你是迄首歌的主角，只有你会当唱出迄首歌。别人袂当替你唱，唱歌的方法真多，你会使唱神圣诗、古圣诗，还是敬拜赞美的诗歌。但是咱一定爱用心来唱，了解歌词的意义，用诗歌来教示、灌溉、苦劝咱卑劣甲软弱的心，才会当真正用感恩、时刻反省的心来唱出俄罗上帝的诗歌。今日是大神的奉献主日，愿咱认真思考，咱的性命有限，但是伫有限的性命中，你甘愿意献上性命做活祭，接受神学甲圣经的装备，成做耶稣的门徒，提悬家己，提升家己服侍的气力，扩展家己的界线，祝福社会甲教会。愿咱的一生拢无停止唱歌。也亲像咱今日礼拜宣召经文讲，我的上帝，我的王啊，我要尊重你，我要日日称颂你，也要永永远远俄罗你的名。三个来祈祷，主，我感谢你，感谢你，予我有喘气，感谢你，予我会当唱歌，愿我唱出我生命的歌，是甲主你连结的。是主你所欢喜的，愿我献出我的性命做活祭，真做主你所挪用的工具器皿。主你祝福我，予我一生用性命来唱歌，也甲圣神同工，做主你美好的工。愿你祝福我，我来祈祷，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求，阿门。今日是大神的奉献主日，我真欢喜有这个机会来奉山教会来分享信息啊，带来阮罗龙斌牧师董事长甲蔡主任议长的致意啊，阮学校有准备一个影片来介绍学校的近况，请大家来观看。大家平安，我是蔡祖伦牧师。首先，我要代表台湾神学院全体的师生，向咱表达上深的感恩，感谢郑兄弟伫过去这段日子以来对台湾神学院的支持、带导甲奉献。2020年实在是一个真艰难的一年，疫情带来全世界侪侪人的死失，和世界无阁相款。对神学院来讲，关也面对侪侪新的挑战。在这个困难的时刻，台新的学生主动发起台新建设的行动，主动提供弱小的教会帮助因来架设线上礼拜直播的技术服务。在4月到6月中间，也发起线上祈祷的祭坛，为了台湾跟世界平安、教会复兴来祈祷。我相信我们的祷告放在线上里，就是像在点灯一般。我们要成为这个财神，成为世界，成为众教会的祝福。今年的圣灵工作，甲马凯工作，好好做一项突破性的决定，就是现场参与甲线上直播两种方式。感谢主，因为安尼参加工作的总人数比以前增加济济，也有海外学员来参加。
阮伫十月底举办新南生活体验营，邀请有志献身的青年来到新南医体验新南生的生活。感谢主，有六十几位报名参加。伫这个宴会，因会当明白上帝对因的呼召，也唔忙因会当加做上帝国所当用的工人。目前台神有提供不同款的学位，有道学硕士、灵性思想硕士、教会音乐硕士、神学硕士、甲博士，以及教务博士，互无同款温水下的姊妹，拢会当来回应上帝的呼召。四年前，台湾新南医通过教育部的立案，让新南教育会当更加开阔来发展。总是当时阵，我也面对着校舍老阁旧以及设备需要换新的挑战。感谢上帝带领，期待久久的男生宿舍整修，伫七月已经开工，希望经费也未完全到位。总是阮相信重建以后的男生宿舍，会当让学生伫更加好的环境中来学习甲成长。特地感恩的是，台神有宝贵的历史甲信仰的传承。今年的毕业典礼，伫马街博士的故乡苏格兰风笛的音乐中，搁一届提醒咱来学习宣教师因自愿甲放下家己的精神，这也是咱台湾新南医所继承的精神。今年暑假，台神老师去到新竹尖石乡的大雅部落，这也是台神前院长孙阿国牧师甲孙林的牧师娘麦琪亚传落音的所在。听伊讲起四十八年前大雅教会经历圣神更新的故事，这是一段台神老师的寻根之旅。搁一届感受当年宣教师传落音的热情，这也是一段熟练的旅程。阮渴求上帝继续带领台神群体先辈的脚力，传扬基督福音。这几年来，台湾神学院所行的每一个脚步，拢有上帝稳定的油滴滴。在疫情的中间，在立案了后的台湾神学院，拄徛伫一个要重新出发关键的时期。在这个艰难佮重要的时刻，关键需要静下这出钱出力，帮助阮会当完成上帝所交托的使命，继续培养优秀的上帝国工人。